去各地方旅游，你要细品，好多地方不是不好玩，是没有看懂。赚文化底蕴多的地方，不去了解文字内容，那就是毛孩子看瓦罐，顶多当个夜壶。这儿就有一个北京2环内有一个皇家供奉的火神的地方，赤剑火德真君庙。这位神仙其实挺郁闷的，家门口没有自己的照片，弄俩财神在这儿招揽顾客，名字呢还经常被人叫错。您得10个喘气儿的，有8个说这个火神叫赤剑的，更有把赤剑叫成赖剑的。赤的中文解释就是代表皇权帝王的意思，赤剑火神庙就是皇家建的火神庙，拿俸禄的。2进的院子不大，门口总盘着一个保安，不过也是真要来贼了，保安比神仙管用。这儿免费转，有健康码就行。神仙住的地方呢，厕所名字都不一样，叫男清和女清，蹲坑都显得那么儒雅。清这个字儿其实就是厕所或者粪堆的意思，天天叫他也能给叫俗了。里面呢我就不拍了，正是饭口，苍蝇们正在用餐呢，我去给他们添点菜去。正殿供奉的是火德真君，要说这火神中国有好几个，就连灶王爷也算，一个烧饭的，一个烧房子的，哪个您也得罪不起。这位火神其实跟哪吒一样，都是3头6臂。这雕像呢，要不是看手上托着个火葫芦，怎么看都像是个龙王。名字被叫错，长得呢还像龙王那对头的冤家。皇家供奉我就不多说了，肯定是金碧辉煌，硕而放光，各种生财的讲究，捐个佛龛，弄个塔，存折上面肯定少个0。真武大帝传说跟伏羲、女娲、炎帝、黄帝都有血缘关系，这个也没法考证。本来就不大的火神庙供奉了月老、财神、狐仙、观音等几位大仙儿，房间尺寸都不比火神的小。一打听才知道，以前就一位火德真君，明朝皇帝朱棣来了，他喜欢真武大帝，让真武大帝搬这院里定居。慢慢的陆陆续续又有几个移民的神仙，这么一来，火德真君挺好的4合院就改成大杂院了。自己的屋是越住越小，要说也是，这几位大神他哪位他也得罪不起。不过老哥几个倒也不闷得慌，夜深人静的时候扎个金花斗个地主也挺开心。月老呢现在拜不拜我觉得用处也不大，您再怎么拜，娶仨媳妇您试试，反正真给您定个重婚罪，月老肯定不出庭。这个您自己掂量。这个地方就在什刹海边上，找银锭桥就能看见了。周围有后海、烟袋斜街、拐弯胡同、鼓楼，好玩的地方不少，地铁直达，是个免费长知识的地方。好看视频，轻松有收获。